今天是训练这个帕能成鸟的第5天晚上啊，因为今天要训它出笼，所以要选择晚上。你看我把这里灯还亮着，要去把它灯关掉几个，留1个灯，要把它关掉了，留下这1个灯，就留下桌子上面这1个灯，就桌子上面这个灯留着，因为晚上怕它飞出去。因为今天主要是训它出笼，怕它出来到处乱跑，万一飞跑了的话，晚上的话会扎得回来，白天就扎不到了，它会飞远的，晚上它飞不远。所以我们第一次训它出笼的时候，一定要选择晚上天黑的时候开着灯训，这样比较安全，要不的话会飞跑掉。我们放点粮食，把它这个门打开啊。哎呦，它这个门会往下掉，不行，打不稳，把它掰一下。把它往两边掰一下，让它的门打得开，外面引一下，看它敢不敢出来。我觉得又掉下来了，这个门不行，还是要搞一下这个门。不搞一下这个门不行，这个门这样子不行，掰一下，往两边掰一下，让它打得住。我们再手放出来，你看它不太敢出来，不太出来就让里面吃几口，让它2个先尝尝味道，让它先吃上瘾，再把它引出来。下来了啊！这个蓝色下来了，绿色的也想下来了，绿色的也想下来了啊！绿色下来了，都下来了，都上手了，再把它推回去，推回去，不要让它吃太多，就要把它推回去，吃几口就推回去，不要让它一下子吃饱了，吃饱了就不好搞了啊！又上来了，蓝色的也想上来，现在绿色的上手比蓝色的还快，但现在相信我了，它胆子反而大了。但是吧，总体来说还是蓝色大点，再把它推回去，再放一点粮食，在外面引一下，看它敢不敢出来。哦，蓝色的敢出来了，蓝色的出来了，绿色的不敢出来，蓝色的敢出来，上手了。哦，飞了！你看我说了，晚上它会飞吧？没事，它会飞回来。你看晚上它不敢往外飞，回来了。蓝的敢出了，绿色的还是不敢出，还在那里面观望着。来了，想来了，来试探一下。他胆子小一点，他来试探一下。每次他都是用这个蓝色的当这个试验品。他看到蓝色敢吃，他就来吃。他聪明得很。其实这个绿色的，我感觉比蓝色的还聪明。他只是说胆子小，他都让那个蓝色先去冒险。你看，上来了，1个脚上来，1个脚在笼子上，2个脚上来了，马上就2个脚上来了。你看，现在胆子大了，让他吃几口，我们就要把它推回去。要推回去，不要让它在外面习惯，在外面习惯了，它会乱飞，怕它乱飞。这个蓝色的，你看它胆子大点，站在我手上，它飞来飞去的。现在你看飞走了，哦，飞到那边去了，没关系，晚上它不敢乱飞的。晚上因为这里才有灯，它怕暗，鸟它晚上怕黑，你看它又飞到我手上来吃了。那个绿色的不太敢出来了，我们等它还会出来的，没事。我们就这里多放点粮食，现在是要多放点粮食，让它吃个够。所以每一次训的方法都会不一样。刚开始出来你要让它吃，没有关系。我们再等这个绿的也出来，不要着急，因为训鸟不能着急。然后让它在这里吃几口，来了，你看它就敢来了。因为它刚开始第一次出，它是会有点害怕的。因为各有鸟，有些鸟胆子大，你看像这个蓝色胆子大，它就没那么怕。这个绿色的胆子太小了，你看它就怕，吃几口就要把它推进去，把它放回去，再放回去，进去，下去，重新来，再放在这里让它来。你看还找不到门呢，那绿色的找不到门，好找到了，然后出来了。你看现在胆子比刚才就大了，所以每次训它慢慢的胆子会大起来。所以的话，我们慢慢的训，你看，再把它推回去，再推回去，再重新来，再让它过来，再放点粮食，再过来。每次都是这个蓝色的先出来，所以这蓝色的胆子还是比那个绿色的大，所以每次都它先出来，然后绿色的跟在后面。我们再把它推回去，你看这蓝色又飞了，飞我身上了，飞我头上了，又下来了，又来了，还是要把它推回去。要不的话，以后受了惊吓它不会进笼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推回去。以后它受了惊吓，它就自己会飞进笼去。所以慢慢的训练它。这个笼养的一定要先训它出笼，然后再训它进笼，最后再训进出笼，这要慢慢的来，一步一步的来以后，它就受到惊吓，它就会往笼子里面飞，不会到处乱飞。
再把它推进去，再推进去，因为它知道它的笼子安全，外面不安全，它是这样，它只认它的笼子的环境。首先我们进来出去，主要是让它先认识这个门，认识这个门，知道从哪里进，知道从哪里出。所以每次我们把它引出来，再从这里推进去，以后慢慢的它就会习惯这个门能进能出。它以后受到惊吓，它自己就进笼去了。如果谁吓到它自己就进笼，那是以后啊训熟了以后才是这样。现在它还找不到的，现在出来它都还有点害怕。没有关系，慢慢训。经过几天一训的话，它就不怕了。这是第一天，第一天它肯定会害怕一点。我们不要着急啊，这第一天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我们就只有这样让它吃几口，我们就把它推进去，吃几口推进去，让它不要一下子吃饱了，一下子吃饱了就怕它一下飞走，它就不回来了。这样，我们慢慢的引它，慢慢的这样子引，你要让它多出笼。这个蓝色的又飞了，但是飞它没飞远，还没有飞走，它就在这旁边。你看，飞到这旁边，它飞一圈，它又回来了。再把它推进去，推进去。那蓝色的它出来就乱飞，其实这样习惯也不好。但是它胆子大，它不会飞走也可以。但是这样飞的话，出来到处乱飞的话，这个习惯是不好。但是以后也要培养起来，慢慢的改变它的习惯。以后慢慢的改过来，它就好了。刚开始出来就随便它吧，反正晚上不会飞走，就随便它吧。你看，它又上来吃了。绿色的胆子也大一点了。慢慢的，它胆量一天会比一天大。你们要按照我的方法去训，你们耐心看完，每期视频看完，你要一集一集看，不要跳着看。跳着看你学不到技术。你从第一集就开始看的话，每一次你都来看，你肯定会训，你肯定学的会训。你要注意听我所讲的，因为我所讲的都是对你们有帮助的，所以你们都要去听，认真去听。虽然我普通话不是很标准，但是我说的话应该你们都能听得懂。所以我翻译过来的字，你看有时候都乱七八糟的，因为我的普通话不是很标准，没有文化的人啊，不要大家谅解一下，就是这样子的啊。先进去，再让他进去，所以要多让他进去出来，这样子让他多出笼，也就是为了多训练他。所以为什么说有会训的人还训一天能抵人家训好几天，就这样。这样子训一天，人家是要训好几天，他才能出那么多吃的笼。所以我们训的练的话，我们只要他能出来，就要让他多出来，多训一次就是对他一次的训练，多训一次又对他一次的训练，这样子对他会越来越胆子越来越大，对他也有帮助。我们训起来也会快一点，他胆子也会大一点。但是大家一定注意啊，第一次出笼一定要晚上，白天是真不行的。白天除非是那个房间把门关得很小的房间，飞到你也很难扎回来，它会飞到电线上。你扎过一次它就害怕你了，因为刚开始的话你扎过一次，你最少要2-3天它才反应得过来。所以我们一定要注意，尽量先不要去扎它，除非万不得已飞跑了，要扎的话就要扎回来，那没有办法啊。这个如果是晚上只留一个灯，它飞走了，我们把灯一关，它就不飞了，因为它怕黑，小鸟怕黑的。你看现在比刚才的胆子大了，在这里吃的也好一点了。但是我们第一天训嘛，还是要小心一点，尽量先不要喂太饱，喂到半饱的时候就要让它在笼子里面吃饱，不能在外面吃饱。在外面吃饱的话会不太好，它到时候吃饱了就跑，因为它胆子小，它吃饱了它乱飞走了，我们就很难扎得回来。扎它一次它就会害怕一次，所以我们要小心一点，尽量小心一点啊！你看，它就上来了。它比刚才的胆子就大多了，这个绿色的比刚才胆子也大多了。这个蓝色的胆子不是怎么会胆子这么大，它比那个绿色胆子大多了。它好像是会被那个绿色的欺负，它在里面它就很少吃得到。那个绿色的会赶它会咬它，可能它就胆子大一点，它觉得在我们手上有吃，它就先跑，然后那个绿色的还没上来，它就先吃几口，可能是这样子的。你看每次它都是上来吃几口，有时候那个绿色的一啄它就下去了，在笼子里面就是这样子的。在外面这个绿色的还不敢赶它，在外面的绿色的有点害怕。你看它在里面它不太敢出来，还没有这个蓝色的胆子大。你看它在找门，有时候它找不到，现在又出来了。你看它慢慢的它胆子就会大的。现在好一点，我们手指在这里动一下，再动一下它，啊，再把它推回去啊，再推回去，哦，再回去，再重新来啊，再出来，出来。你看现在绿色的先出来了，证明它胆子比刚才大了，比蓝的先出了。
这个不是晚上训的话是不能这样训啊，晚上可以的，晚上它不会乱飞，晚上它飞走了，我们就把灯关掉，重新去找，看它飞在哪里，我们注意一下。因为我这里厂房大，我还有点害怕，说实话，我确实是有点害怕。你看，好，蓝色的又飞了，又飞到我身上，还好，飞到我身上还好。这个绿色的该观望了，完了，绿色飞走了，完了，绿色飞走了，绿色飞走了不会飞回来，它胆子小，哎呦，飞哪里去了？飞那边去了，完了，我要去找那个绿色的了，先把这个蓝色的训回去，把这个蓝色搞回去，再把这绿色的找回来。这个绿色的飞走，不知飞到哪去，不知道能不能找得回来，完蛋了，去找一下。哎呀，这大意了，找了半天把它找回来了。你看它这个翅膀都掉下来，吓得不得了，吓坏了。